这是我洗澡用的5块，这是宝宝洗澡用的800，这是我抹脸用的9块，这是宝宝抹脸用的799，还这么小。这是我用的杯子送的，这是宝宝用的杯子200多，这是我擦手、擦脸、擦屁股的，这是宝宝擦手的、擦脸的、擦屁股的。这是我的衣服，穿了2年了，都发黄了。这是宝宝的衣服，2个月买了20多件。哎呀，我说我冷了，你给我用的。宝宝说他冷了，你给他用的。小美，小美，请吩咐。打开空调热风。客厅立柜式空调已设置制热模式。冷了你自己喊一声不就行了吗？我又没说不让你用。这台智能又舒适的客厅空调还是我特意买的，就是为了咱们一家3口都能照顾到。感受到了没？环抱式制热，暖风从2侧贴地吹过来，主打一个从脚暖到心。搭载了动态毫米波雷达，还能根据你自定义的防冷风区域实时追踪，智能开启无风感模式，这样夏天再也不用担心宝宝会被冷风直吹了。还有，只要我不开心，让你哄哄我，你怎么说的？这么大个男人，不要那么幼稚好不好？哄什么哄啊？但只要宝宝不开心，你看看。小西西妈妈爱你，你是最棒的小宝宝。谁让这台空调能帮忙哄娃呢？我还经常让他给宝宝唱歌讲故事呢。你早说想要的话，我也给你搞一个。这还唱歌？那这里怎么说啊？我的枕头抽奖送的，睡了3年了，头都快睡扁了。这是他的，200-300一个，1年买3个。那没办法，老公，你的头会漏油，再好的枕头都会被你睡黄的。